我原本以为吕布已经天下无敌。对这个变速箱来说，燃油的和混动的区别就在于，上面它加了个电机，后边整了个3个齿轮来传递动力，下边呢就是一个传统的7速变速箱。叫唤的原因啊，看没看着？应该是里边哪个轴的轴承干碎了。看这个轴承，这个是电机啊，作为动力输出传递给它，它又传递给它，它里边连接变速箱。这个轴承皮啊，弹珠刚才全跑出来了，轴承挖在这儿，所以说坏了。我说这么深的沟呀，硬呼啦的在这转圈了都。你看这轴承在这里头，这也太血腥了。混动的路啊还很长，就为了拆这一个盖儿啊，把发动机都干下来了，不容易啊。